来，演出开始了。那个啥。嗯，我还没认识你呢。来吧。叫叫猴子叫啥？叫啥猫？人家叫的。人家叫李元。李元朝。陈德长，叫陈德全。陈德长，这老李，听你名字就长得李元朝。还真有人名。照片儿上有录像。现在录像。现在照片。咱现在录像。那个啥，你唱我来吧，咱那个啥，我就唱了啊。你唱。我的家在东北，松花江上那里有满山遍野大豆高粱，在那青山绿水旁，能见两个大白杨，西城整的篱笆院儿，一间小草房啊。哎呦，我爸爸有事儿没事儿就想喝点酒，就算是没有菜那也得喝二两，大碗茶大碗的酒，左邻右舍在两旁，五魁首666，笑声满堂啊。哎呦，我妈妈从小嗓门就亮哎，每天她唱个山歌去学堂，直唱老大爷放下了他的大烟袋，直唱的小伙子更加思念他的姑娘，直唱的老大娘放下针线听一段儿，直唱的大姑娘眼泪汪汪啊，忘记了西上那哎呦。谢谢先说了，不好意思。